就找圣经的经节慢慢看。迄个时阵吼，心内就开始有淡薄仔丢度啊吼，讲哇塞，伊奉献吼，迄个吼请者就无够吼，啊，搁爱家己摕出来吼，实在是淡薄仔丢度安尼。啊，但是心内嘛有迄个意志，但是就一直无去做安尼吼，无去做了后，就搁有一届的圣经啊，牧师伫讲道的时阵就讲起相关的经节，就是讲你若下定决心，为虾米你无去做咧？就刚才你甲我讲话共款，所以我就开始11奉献去做。包括啥咧？包括我所有的收入，包括我伫选举时所有的政治献金，全部11奉献，彻彻底底的11奉献。啊，真正就是像圣经所讲的，你真正安尼做的时阵，上帝会甲天顶的吼，财富拍互开，互你感受着讲，迄只是要叫你宣告你的信用的尔，所做教会的路用，但是伊要奉献互你的，比你奉献侪太侪。啊，所以呢，对我来讲，真正亲身经历到这个部分。我4年前是咱区家伫选举，我迄个时阵放弃议员的年金，所以我无啥物资源。但是我只要欠亏的时阵，我就祈祷，祈祷了后呢，就是超过我想象的迄个使用，一直入来，一直入来安尼吼。啊，迄个时阵，阮就是甲阮的助理讲，负责财务的助理讲吼，我要20%爱留落来，吼，袂当使用。其中10%是做零用金，就是讲紧急的时阵爱使用的。啊，10%就是我要做11奉献。啊，伊完全无法度理解，伊讲吼真正钱就开无够，为啥你搁爱留20%落来安尼吼？啊，留迄10%伊毋是伫倒倒，伊知影讲吼这是应急要使用的。啊，为着你的信用，搁要留10%，迄未来毋知要去做啥的，为啥物要安尼创？啊，结果伊到最后嘛，感觉神来真配合，迄钱给做到毋知要安怎算，安尼就对了吼。啊，到即嘛嘛是共款，我做立委了后的薪水嘛是11奉献，啊，即道嘛是安尼。所以有侪教会的事工，也是甲基督徒有关系的公益团体、社团、基金会，若需要做公益的事项的时阵，阮拢会吼大大的关系，大大的支持。而且阮拢甲遮个教会、甲基金会、甲社团讲，迄毋是我的钱，迄是上帝要摕来做教会的使用的。所以你看，我顶一道选举到即马的11奉献还袂开了，即马都已经即道选举要结束啦吼。所以呢，真正是又真又活的上帝。啊，这个上帝是要你跟他要什么就有什么的上帝，连天气嘛会使错的。阮即马阮的选举方式较无共款，阮拢是无用，真少用迄种传统的做势，阮拢是用亲子艺文活动，办儿童剧，还是办迄种较温暖的遮个活动。但这活动拢是伫户外。所以户外就惊落雨的，啊！但是一场迄费用拢袂少，像阮找纸风车来，你可能一场就要几十万，才会当邀请到伊来表演。啊，遮个囡仔拢就爱看，拢等待真久要去看。啊，但是呢，像4年前嘛共款，连阮妈妈嘛开始奇妙。啊，前礼拜嘛是安尼，就是要办的之前都拢落大雨，上个礼拜周末拢伫落雨嘛吼。啊，落雨啊，结果气象局的预报拢讲100%落雨。因即摆迄个卫星可以当做甲讲林雅区100%落雨，阮就想讲哇，即声春祈祷就无其他方法啊。阮伫选举前，阮拢会1个月至2个月，阮拢会每一日伫阮的竞选总部做晚间的祈祷会，请侪牧师来帮阮祈祷。所以阮就为了即个代志，一直祈祷，一直祈祷。有做者助理想讲，遮个人拢笑啊，甲你讲100%落雨，你搁咧祈祷啥呢吼？结果真奇妙，祈祷煞第2天的气象报告就改。讲7点了后就袂落雨安尼，阮的活动就是7点开始。结果呢，我就甲阮太太佫祈祷讲，安尼袂使。迄个囡仔要带出来吼，你若7点才无落雨，人都袂带出来。6点就无落雨，阮就为了6点开始祈祷安尼。真正就6点就无落雨，比气象局佫较准安尼吼。所以遮个事项，我就是要将一切严根归互主，表示讲，毋是我搞，真正是上帝厉害。所以就今仔日李牧师讲到的题目，互我头拄仔，我就甲伊哩张牧师的囝嘛是我的助理，甲分享讲，实在是上帝嘛，选举选到最后1礼拜，嘛犹原知影我心内的苦楚咧甲我讲话。因为呢，基甸跟300个勇士的故事，就是我4年前对区的，甲我即届选举的时阵，奉献互上帝，我上大的一个见证，就是阮选举毋是要选赢尔，嘛毋是要选互选票水尔，阮要做见证，阮要互世间人到时阵会问讲，遮尔平凡的家庭，遮尔普通的背景，
一个安尼少年人，为虾米伊会当用遮尔简单的方式，大概选举拢会当遮尔好的成绩？迄个时阵来甲我请教的时候，我就会当甲伊讲，因为我是一个基督徒的宗正者，所以呢，我的选举无插选举机啊，无用宣传车，无做负面的攻击，阮一切拢是用正面、清气、简单的方式，来将政治内底大家上野心的物件去除掉，用迄种简单的方式来赢到大家的选票，甲心来尊敬。这敢若人讲当做你是痟的安尼就对啊。因为呢选举无插旗啊，选举人拢问讲你有去选无？对手的车拢来对抓，你哪会拢无来安尼吼？但是我毋知影，我大概祈祷拢有足强烈的心意。我若是现金的，我借到无款，头拄佫讲1/10，无款遮尔济，我佫会宣传车，我会当做100只拢袂要紧。机我会当印了随便我印10000支，我拢会想做会到。但是迄个赢的时阵，人会毋知影讲。迄是赵天麟厉害，民进党厉害，还是上帝厉害？所以呢，今仔日的竞争，因为虾米？因为最近即几工我实在去互大家骂讲无用宣传车，个骂到我家己拢咧挡袂牢啊！心内真艰苦，坦白讲。但是头拄李博士的讲到内底这见证，不只是讲几万人存300人无分，是敢若上帝你甲我讲，你爱宣告讲，这是耶和华甲赵天麟的道。这毋是你家己的选举，这是我亲身经证的选举，你毋通家己大主大意，搁甲宣传车驶出去，安尼就对啊。所以最后用这甲大家做见证，请大家有咱祈祷。选举真紧就要结束啊，希望讲这美好的见证会当继续落去咱的国会、咱的国家会当有新的局面，咱的基督徒会当发现更较重要，会角色为国家做代志。多谢，谢谢。